大狗把最好的温柔都留给了米莉，亲自接她去吃饭，亲自为她准备礼物，又亲自帮她戴上项链，最后还亲自帮她扎上头发。他们两个人在一起可以说是非常的般配。而说起月姐，她已经成为了青木川人生中的一个过客，米莉姐对大狗的陪伴才是最长情的。最近看到过一段很治愈的话，允许一切的发生，允许自己失败，也允许人生中的不完美，更允许有人突然离开。真正的强大不是忘记，而是接受。就拿青木川来说，之前因为和月姐一起打赏金赛，他的流量一瞬间好起来了，一个月甚至能够达到几次10万加。而之后由于官方的禁止，导致青木川没办法将赏金赛内容继续下去，也就是从那段时间开始，他的流量又恢复了以往的1-2万人。而他也从来没有想过放弃，他还在继续思考新的直播内容，甚至是直接搬家到广州发展。而就是从那以后，他和月姐的关系就没有以往那么好了，月姐抛弃了他，选择了新陪玩，而从此他们就成为了对手。但是这么久的情谊，月姐也还是没有放下，看到大狗和米莉姐互相喊着宝宝，他还是忍不住的吃醋。而昨晚看到了大狗和米莉姐线下见面是那么的温馨和谐，也许他这才发现自己根本和大狗不是一路人。反观米莉姐，她从大狗做陪玩开始就一直默默的陪伴着他，不论他直播间流量是好是差，他都一如既往的支持着大狗。在大狗被月姐和他的陪玩欺负的时候，米莉姐直接化身嘴替帮大狗出气。看到这里，小爱想告诉大狗以及在感情上遇到困难的粉丝们，人生充满了许多的变化和不确定性，我们需要学会接受和放下。不会有人总喜欢你，但总有人喜欢你。月姐曾经向大家保证她不会抛弃大狗，但是当她真正的遇到了更喜欢的人，之前的誓言就显得是那么的不值一提。月姐已是过去式，米莉姐才是真爱。磕大狗和米莉姐绝对没错，之前大家帮大狗和月姐起了月狗组合，现在我们一起发动大脑帮大狗和米莉姐取一个组合的名字吧，请大家集思广益，打在评论区告诉小爱。